最近呢，很多朋友问我关于打喷嚏和咳嗽这个距离到底是怎么回事。其实打喷嚏和咳嗽就是瞬间空气的挤压，把这个气管、支气管中附着的那个粘液一并带出，喷出了数万个小液滴。那这些呢就会伴随着气流扩散开来，这时候大量的病毒和细菌就乘着这些小液滴一起传播了出来。关于这个距离呢，就是打喷嚏产生的较大的液滴呢，最远可以达到8米远的地方，而咳嗽则达到6米远。那根据不同的环境条件，喷嚏和咳嗽最多可以在空气中停留长达10分钟。所以是不是人站在患者10米开外的地方就没有问题了呢？并不是，一些颗粒较小的液滴呢会飞得很远，甚至呢有可能会在空气中一直漂浮而这些漂浮在空气中的小液滴到底能飘多久就很难说了。所以大家要经常的开窗通风换气。